2023年2月，带床去旅行的参考月收入是$790，浪人峰哥$850，杨旭游记$1020。耀阳环游记的月收入是$1050，婚前仙旅$1060，牛人旅行记$1070。巡游轨迹的月收入是$1100，7年环球$1300，流浪王温暖$1300。旅行频道中的第27名，穷游的年华，月收入$1400。第26名，冒险雷探长，月收入$1600。第25名，用青春去旅行，月收入$1600。追梦人张大飞的参考月收入是$1600，蔡台台蔡生生$1700，中国街景$1800。13耀和拳头的月收入是$1800，嘉禾远方$1800，卓越穷游记$1900。爱旅行巧克力的月收入是$2000，国家地理$2200，阿龙的旅行$2300。旅行频道中的第15名，邓小维，月收入$2600。第14名，青云记，月收入$2600。第13名，小贺旅行，月收入$2700。蓉蓉历险记的参考月收入是$2900，小白旅行$3000，行迹旅途中$3100。小象爱出门的月收入是$3300， Hunting Archer 是$3400，海哥亮地球$3700。嘟嘟人的月收入是$4300， 868房车旅行$4900，李船长笔记$5500。旅行频道中的季军，幻影旅行记，月收入$6700。亚军，中国街景，月收入$7300。冠军，刘伟元，月收入$8600。